对夫妻已经2年半没有回过家，只因带着帐篷四处流浪。这天他们就遭遇了暴风雪，让我们沉浸式体验一下他们的露营生活。男人驾驶着越野车来到一片迷雾森林，为了安全，男人阿克打算先支棱起帐篷。此时已经下起了绵绵细雨。今天的露营充满挑战。俗话说，晴西湖不如雨西湖，雨西湖不如烟西湖。在雨雾天户外露营，属实是体验感拉满。这时阿克已经用电动气泵将帐篷充满空气，妻子就在内部忙活着，把顶部和四周的窗户打开，好让光照洒满整个帐篷。接着阿克将充气床垫安排上，只需铺上柔软的毛毯，就能当做舒适的大床。考虑到雨天潮湿，加之气温较低，当务之急就是把壁炉搞起来。利用喷枪点燃柴火后，炊烟随着管道从帐篷内排往高空，保证室内的空气安全。一旁还摆上了一些原木，以备补充燃料。而妻子也没闲着，看似不大的帐篷内足以摆上一整套桌椅橱柜，即使安排个3室1厅也是绰绰有余。完成搭建后，阿克带着垃圾桶出门，因为就在刚才路过时，发现这里有不少露营的痕迹，但却留下了很多垃圾。但作为经验丰富的老师傅，阿克必须将其清理，否则以后可能会因此失去这片露营宝地。而忙活了大半天的俩人，也终于可以舒服地躺在露营椅上，泡上一杯热乎的咖啡。在迷雾的雨天，悠闲地品尝一下美味下午茶。然而营地外的迷雾迟迟没有散去，天空中的雨却越下越大，甚至飘起了雪。阿克开始担心今天露营的安全问题，而妻子却依然该吃吃该喝喝，又做了一盘子鸡肉大餐，放入壁炉上方的烤箱中烹饪。眼看天色渐渐黑了下来，室内点亮了照明灯，阿克也判断随着夜晚的到来，今晚的雨雪风暴将变得异常凶猛。吓得妻子又给壁炉加了几根燃木压惊。没多久，太阳下山后，整个营地都变得白雪茫茫。还好俩人借着壁炉能够取暖，维持20多度的室温。此时迷雾中的天空泛着蓝黑色，帐篷内的灯光显得格外温馨。阿克考虑到积雪和冰片会压垮帐篷，同时内部的空气因为寒冷而流失，重新用电动气泵补充了空气，并从车里取出压箱底的最后一捆燃木，为对抗这个寒夜做好充足准备。随着晚餐即将完成，天空彻底黑了下来，很难想象在这样的帐篷内生活该有多解压。然而阿克还是低估了今天的暴风雪，没多久整个帐篷已经被冰雪覆盖，就连雪花拍打帐篷的声音都格外显眼。不过妻子则不慌不忙将菠萝鸡拿了出来，作为今晚俩人的豪华大餐，任凭室外的暴雪下个不停，丝毫挡不住眼前的美味。阿克为了俩人的安全，不停拍打顶部的积雪和冰块，以减少帐篷上方的压力。接着来到室外，很快帐篷周围又积满了厚厚一层，表面覆盖的不但有雪，还有一层厚厚的冰。完成清理后，阿克已经被冻得鼻子头通红，借着燃烧的壁炉带来的热量，俩人在温暖的帐篷中舒服睡去。第二天一早，原本的森林已经银装素裹，帐篷表面满是冰片，有了壁炉的不断燃烧，幸亏暴雪没有压垮俩人的帐篷。昨晚的大雪也停了下来，宁静的雪地中，湖面波光粼粼，远处的迷雾还未散去，此刻的场景美得像一幅画，即使什么都不做也是一种享受。阿克和妻子也渐渐醒来，欣赏着美丽的雪地湖景，在这样的环境下躺上一整天，相信足以忘掉心头的烦恼忧愁。不过此时的炉火已经熄灭，感到有些寒冷的阿克被妻子催着去加柴火，他只好不情愿地照做。接着来到室外，清理掉帐篷布上的厚厚冰块。仅仅一个晚上，这些冰块又厚又大，足以想象外部的温度有多低。也只有阿克这样的老师傅，才能在这样的极端环境下，依旧能够悠然自得地在雪地中露营，带来充满挑战的解压享受。为了犒劳阿克，妻子不仅准备了丰盛的早餐，还沏了一壶明后茶。俩人开始在帐篷中享受简单的早午餐。吃饱喝足后，今天的露营结束了。阿克收拾了帐篷内的整套家具，将空气排出，打包了帐篷，没留下任何垃圾，只有一片方方正正的青青草地，默默离开了静谧的雪地。结冰的湖边正有一辆越野车缓缓行驶，最终停在一片平坦的空地，决定在这里来一次湖边露营。男人掏出一间可充气的3室1厅，
瞬间就将20平的小屋打造完成，内部还自带充气管道作为支撑。但由于仍是冬季，气温较低，阿克首先就从车里掏出了小壁炉，其重量更是足以压垮31厅。他利用可伸缩的金属管，把壁炉的排烟管道通向室外，接着将炉内简单清理后，加入珍藏多年的檀香燃木，随着关闭门窗，持续的燃烧让室内很快就暖和起来。再借助壁炉的一侧拓展出一张桌面，方便接下来做菜烧菜。感觉有些疲惫的阿克打算将客厅的折叠沙发完成搭建。经过妻子在表面装上柔软的沙发垫后，整体质感就有了提升。而一旁的空间刚好摆上一个灶台，便携的燃气能够吃上几顿大餐。下方还可以存放锅碗瓢盆。随着各类家具的相继加入，整个客厅厨房已经有模有样。等到傍晚时分，夜幕降临，就打开室内的灯光，开始准备今晚的饕餮盛宴。切点洋葱、蒜泥、小米辣，加一点上好的牛肉。一旁的阿克就在添柴加火，保证给一家人温暖的炉火。此时刚好天空中下起了细雨，好在露营帐篷的气密性极好，昏黄的灯光在傍晚时分显得温馨而舒适。阿克看天色渐渐黑了下来，就拉起了全屋的门窗拉链，准备享受今晚的烛光晚餐。鲜嫩的牛肉味夹杂着芝士奶香，夹着燕麦面包片，舒舒服服大快朵颐。荒野湖边借着灯光，俩人已经为此深深着迷。然而此时的雨却越下越大，阿克只好将储存的燃木又加了几块，来对抗此刻的潮湿和寒意。考虑到野外的安全性，阿克还把越野车直接停在了门口。任何接近家门的动静都会让俩人提起12分的注意，因为紧接着阿克就把沙发转变成了双人床，上下卧铺刚好留给俩人休息。由于空间有限，只能体验一下上学时的上下铺，并且用上了陈年老睡袋，再拉上窗户帘子，外出用手电筒溜达一圈，确认安全后才打算睡觉。毕竟野外露营安全第一。别看阿克不慌不忙，心里也是1万个害怕。第二天一早，天空中依旧飘着细雨和雪花，好在俩人家中的壁炉给力，室外零下10几度，帐篷内却是嘎嘎冒汗。早晨必须来一杯手冲咖啡，亲自手磨豆子，再借助壁炉烧个热水和牛奶，1壶水2杯咖啡，俩人直接瞬间清醒了整个早晨。多余的水还刚好洗把脸。而昨晚的炒牛肉还有些剩余，热一热炒个蛋，又是一波美味早餐。吃饱喝足后，俩人也打算重新起航，简单收拾一番，将装备全都塞进了越野车中，在雪中缓缓离开了湖边，没留下任何垃圾。男人驾驶着越野车来到一片湖边，打算在这里短暂驻扎并露营。阿克从车上搬下可充气的31厅，通过电动气泵迅速在内部打满空气。但此时天空中却下起了豆大的雪，看来今天的露营充满挑战。妻子先将门窗的帘子掀开，好让室内透进些阳光。此时的卧室也完成安装，考虑到保暖性，还铺上了柔软的床垫。然而天空中的暴雪却越来越大，在帐篷上和四周都已经有了积雪。为了能够继续在这里生存，阿克开始把大宝贝小壁炉搭建起来，刚好通过天窗把排烟管道安装好，顺手劈砍一些零碎的燃木，全部放到壁炉中用于取暖，只需用喷枪点燃，整个室内都变得温暖舒适起来。雪地中飘散着炊烟，由于帐篷屋顶的独特造型，上方的积雪会自行滑落。为了安全，阿克还将烟囱进行了2次加固。没想到出门时还是大好天气，刚开始露营便已经成为漫天纷飞的雪地，整片翠绿的草地也变成了白茫茫一片。不过对于经验丰富的阿克来说，根本难不倒他。随着31厅完成建造，灯光、取暖和舒适的桌椅一应俱全，室外零下10几度的天气，阿克和妻子却在帐篷里舒服的哭哭冒汗。眼看天色渐晚，俩人准备开始筹备今晚的豪华晚餐。妻子切了些葱姜小米辣，将锅子摆放在壁炉上方，接着加入一些牛肉末，简单搅拌就能当做烛光晚餐。此时已是傍晚，帐篷屋内透着温馨的灯光，在雪地中格外显眼。心灵手巧的妻子把肉末包裹在饼皮中，放入壁炉继续加热，静静等待10分钟。天色彻底黑了下来，稍有些焦黄的饼皮恰到好处，和煎饺有些异曲同工之处，配上奶油番茄酱，实在太享受。荒野中无人打扰，随着夜晚来袭，阿克也开始留意周围的安全问题，必须时刻警惕野兽的出没，才能让妻子和自己睡个好觉。第二天一早，室外已经结上了厚厚的一层冰，好在室内的壁炉还在默默燃烧，能让俩人睡得暖和又安稳。等到烧干了柴火，阿克便爬起身子，重新往炉子里添柴加火。
放在室外的水龙头已经因结冰而无法使用，只能搬到家中用炉火清理，这才勉强让俩人进行了洗漱。接着开始烧水准备今天的早餐。妻子把面包切碎后，中间加入奶酪和肉块，再加2颗生鸡蛋，接下来就交给壁炉。丰盛的早午餐能带来充足的热量。吃饱喝足后，阿克清理掉帐篷上的碎冰，妻子就负责收纳室内的各类家居用品，最后排出帐篷内的空气，将所有东西都进行了打包放回车内，只在雪地中留下了一片没有积雪的草皮。阿克便发动越野车，继续他们俩人的露营旅途。阿克驱车来到一座环湖小岛，决定带家人到水上露营生存。只见他用充气泵给漂浮帐篷充满气，同时内部还配有双层气垫和地毯。为了方便俩人休息，阿克还准备了2张折叠沙发和枕头。接下来就能将其丢入水中，测试一下漂浮帐篷的平衡性和安全。考虑到俩人在水上生活时间比较久，阿克如法炮制了第2块地板，并将另一个帐篷捆绑在上方，直接连接起来，变成超大型漂浮别墅，生活空间获得了大大提升。由于目前还是冰雪刚融化的初春，保暖的工作还是需要做好。阿克组装了一台卡式炉，在一侧切割开孔作为排烟管道，接着掏出压箱底的陈年木，劈砍出一捆柴火作为水上露营的生火燃料。此时水上露营的准备工作已经完成，直接在尾部挂上引擎，就能缓缓驶向无边的湖面。经过许久飘荡后，初春的冰面还未完全融化，阿克和妻子被阻挡在了冰河面前。于是他决定就此抛锚，在这里驻扎露营，并长久的生活一段时间。当务之急就是安装好排烟管道，并把柴火放进炉中点燃，给漂浮在冰面旁的小两口一丝炉火的暖意。由于帐篷的优越保温性，加之散热空间不大，甚至在零下几度的湖面开始让俩人满头大汗。阿克就开始张罗今天的晚餐，先是借助烧得火旺的炉火煮杯热茶，接着用橄榄油裹着牛肉，用铁锅慢慢煎烤，再配上青椒小米辣，鲜嫩的牛肉香气从湖面中央飘散到整个森林，炊烟从帐篷缓缓升起，让所有野兽都感觉自己起猛了。此时的番茄牛肉汤已经熬得刚好，阿克最爱的就是用面包片蘸着吃。这一碗牛肉胡辣汤对于俩人来说恰到好处，再配上一杯小奶茶，时不时和上一口，一边追一下刚更新的电子榨菜电视剧。寒冷的黑天，俩人却赛过活神仙。考虑到安全，阿克也会时不时出门探查情况。好在岸边没有异常，冰面也没有太多变化，于是他决定关掉客厅的电灯，和妻子在卧室美美睡下，直接睡到一个第2天的自然醒。经过阿克的一夜炉火，湖上的冰面也融化后退了不少。他们借着干净的湖水进行洗漱，依然是熟练的煮茶，再烧个牛肉煎蛋作为早饭。这清晨的早茶配上这顶级的生活环境，简直就是我做梦的极好素材。谁不想与自然融为一体，还不用花费房租呢？经过1天的湖面漂流，阿克决定开始返航。他将抛锚的石头打捞起，处理掉纠缠引擎的杂乱水草，重新掉头驶向下水时的路面。此时刚好出现了阳光，冰面也渐渐融化。阿克将水上别墅拖上岸后，很快就完成了收纳，继续他们的露营生活。